爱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欢迎观看普惠中医，我是子墨。前2个月有位粉丝跟我说，他说他特别容易感冒、咳嗽，脸上呢总是热烘烘的，嘴巴干，眼睛红，这是属于上面有热，但他还有手脚冰凉、腿冷，说明他是属于上热下寒，而且他湿气重。这种呢都会伴有这个妇科方面的炎症，看他的舌象也确实湿气很重，然后就让他用了这个清朝名医黄元玉用过的一个方子，组方有茯苓、甘草、半夏、丹皮、干姜、牡蛎、桂枝、白芍、水煎服，尽量方子不是固定的，你们可以咨询医生，根据你们的症状辨证论治。身体的这个大部分问题呢，都是因为这个身体的圆圈转动不好导致的，而脾湿是百病之源，所以呢，在调理的时候，首先要除湿，湿气一除，脾气上升，胃气下降，这个身体的圆就正常转起来了。所以我直接调理他的体质和身体的圆圈，等他这个身体的脏腑功能恢复正常，那些外在的表现的症状当然也就消失了。我让他喝了一段时间，他现在这个身体状况一直很好，上面的症状都消失了，人也很精神。今天呢我就讲到这里了，有健康问题的朋友可以留言或者是私信，顺便转发收藏一下，感谢大家的关注。